你该吃的做那些事儿，现在都是年轻人在做的。你把岁数了，会不会太勉强？除了这些，爸爸什么都不会。你老了，罗师傅。也许岁月已经改变容颜，谁也逃不过彼此的双眼。这行里边，当年最风光就是你爸。 你的脸贴着我的脸，原来思念比泪水咸。相遇前也惋惜了好几遍，翻看的往事一直抓在手里面，害怕错过。 大哥，你怎么住井里了？公司关了，房子也卖了。一张车票带着青春流浪，回到从前。走了多远，为了这次相见？现在开心，哪有人真的帅呀？几十年之后沉淀青春的誓言，转身人生谈笑间。 今天回明记者感觉，侄儿啊，拥抱。爸爸老了，还是放不下那些老的东西。我们那个东西，今天的观众不会懂，得有人做给他们看。走了多远，为了这次相见。 人生再多精彩，也只是那一瞬间。拥有你们才是永远，放下一切，好好分享曾经许的愿。走了多远，为了这次相见。你可不可以不要做那些危险的动作？几十年之后沉淀青春的誓言。 我们老虎是就这么做事的。转身人生谈笑间，今天回忆起这感觉。放走了，你救这命。我爸他们到底是一群什么样的人呢？他们很简单，Action， Jump，Hospital。我没事。大哥。 跳下去就容易。几十年之后沉淀青春的誓言。我是一辈子没有跳下来的。转身人生谈笑间。没关系，如果再见了，我就有事。湖南。来来来，一二三，我们就是这样，要么平安回家，要么是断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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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没事，吉人只有天相。